生日 P 有裸女，智慧又饮醉。男版四粒门，鲍鱼水手加双扑手，仲有半裸危机啊！你以为前晚杨奇隆46岁生日 P 好有睇头 ？Party 两个字，一横一竖，猫骑瞓低，企得稳嘢就系赢。前晚都是校长63岁牛欣，多人帮他庆祝就梗噶啦。生意好大喎，呢个生意。香港祥和啲咯。姐姐有冇送啲咩俾你啊？校长唔会讲俾你听噶嘛。有冇嚟啊？走咗啦。走咗啦？仲唔喺你嚟之前走咩？梗系。走了，我说 Mandy 有没有来？走了，都走了。是啊，现在想来啊？未醒。未醒啊？我等你醒，我就走了。唉，好彩你没真的等咋，好易醉的他 end up 被五人大班椅抬着走。嗱，都等埋。你投一投哥好啊？你知唔知投啊？得唔得？我睇劲到手啊！等先，等先，等先。在这里。智慧之所以醉，乃因尽兴，在于乐，不在于乐。